是莹莹，欢迎收看去哪一起玩，每个星期跟你分享美的话题。先问你订阅了吗？赶快按下订阅我们的频道，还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哦。开好了，我们先进一段影片。My parents must have thought they had a crazy kid, 'cause I was one of those kids who always knew what I wanted. They took me down to the airport to see all the planes depart and watching them fly. Something inside of me was starting. 哈，是不是觉得还看不够呢？等一下还有哦。这段影片是音乐剧《Come From Away》来自远方的剧组人员，还有全球的粉丝，一人一句接唱串联起来的，主要就是希望可以在现在这种全球公卫的紧急时刻，大家可以秉持良善还有爱心，共体时间。其实现在有越来越多这样的影片，帮医护人员加油打气，或是响应全球的防疫行动。但是为什么特别挑这一支跟大家分享呢？因为这个音乐剧它的背景故事特别符合现在全球需要团结一致、共同应对的这种情境。Come From Away 来自远方，这个音乐剧改编真实事件，不知道大家还记得911吗？2001年9月11号的恐怖攻击事件，当时美国的世贸大楼还有五角大厦都被飞机撞击，美国紧急启动全面禁飞令，紧急封锁所有的领空，而有一些刚飞往美国的飞机就赶快掉头回去，但是已经快飞到美国的飞机就没有办法飞进去了。这个时候，美国的好朋友加拿大挺身而出，展开了黄丝带行动，让一些没有办法飞进去的飞机可以先转降落在加拿大，确保这些航班是安全的。当时有很多的飞机就转降在加拿大都会区以外的小镇小机场，其实这真的需要很大的勇气，也要做好心理准备，因为如果这些降落的飞机发动恐攻，那么这些机场小镇的居民就是必定要被牺牲掉了。那时候有38架飞机就改降落在加拿大纽芬兰省一个默默无名的小镇 Gander， 这个小镇它的人口也才10000人左右，结果一夜之间人口翻倍，多了将近7000位来自世界各地被迫滞留在这里的旅客。这个甘德小镇跟附近很多地方的图书馆啊、礼堂或者是教堂都被改成临时避难所，接待这些世界各地的临时客人们。接着呢，小镇的居民们就非常自发地开始帮助这些不同种族、不同语言的人，甚至后来还有很多就邀请他们直接来家里住，希望可以让这些客人吃住更舒服一点。甘德小镇的居民向这些落难乘客们伸出援手，展现出最温暖的人性，慷慨又善良。而这些落难客跟小镇居民相处了5天的时间，成了生命共同体，很多人到现在都还保持着友谊，而且也有来自世界各地的捐款还有感谢函，就有乘客用他们当时搭乘的班机的名字成立了一个基金会，提供奖学金给当地的高中生可以继续升学。今天介绍的这支影片里面唱的歌就是这个音乐剧里面的一首歌，叫做 Me and the Sky，讲的是全美国第一位女机长 Beverly Beth 的故事。 I was 8 when I told them I'd be a pilot, but I was too young and too short, and there were no female captains, and my dad said to be patient, he said just see what happens, but I took my first lesson, came down from the sky and told my father I'd fly for the rest of my life。现实生活中的 Beverly， 她虽然是女生，但是后来终于实现梦想，当上了飞行员，而且呢也飞到世界各地看这部音乐剧的演出，看了10遍。她也跟演机长的演员 John Colella 成了好朋友。Beverly 在911事件的时候，她是开着波音777从法国巴黎飞到美国达拉斯，但是呢在途中就遇到了911恐怖攻击事件，转降落在甘德小镇。而他在这个甘德小镇里面发生的故事就这样被写进了音乐剧 Come From Away。 所以像这样剧中的个性或者是角色呢，其实都是真实事件有这个人，或者是综合好几个人的故事创作出来的角色。 Well they can get their own drinks Suddenly there's no one saying stay grounded, looking down, passing them by. Suddenly there's
九一恐怖攻击事件的十周年，就有很多回到这个小镇参加纪念活动的人。加拿大词曲创作人夫妻档 Irene 跟 David 花了好几年的时间访谈这些人，写了书，写了词曲，创作出这一部音乐剧。Come From Away 这部音乐剧从2017年首演开始就获得了很多的提名还有奖项，然后呢也到世界各地去巡演。2019年他拿下了英国最重要的戏剧和音乐剧奖奥利弗奖九项的提名，最后获得最佳新音乐剧的奖项。 Come From Away 这出音乐剧也成为美国百老汇史上演出时间最长的加拿大制作音乐剧。其实呢，听到九一这样的题材好像有点悲剧哦，第一时间不知道会不会感觉啊，会不会很沉重呢？但是这一出音乐剧它是用轻喜剧的方式诠释九一事件背后温暖的故事，就让人看到这些现实生活当中的人为什么可以在这么短的时间之内就当成好朋友，发展出这么美好的友谊，也了解到即使是现在全球发生这种工位危机的紧急时刻，但是呢，只要是有多一点的爱心，多一点包容，就算很辛苦，压力很大，也是可以感受到人性可以无国界的传递。今天借着这支短短的网络串流影片，跟大家介绍《Come From Away》这个音乐剧背后的故事。如果有什么样的想法，可以在下面留言告诉我们哦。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也欢迎帮我们按赞，当然也欢迎订阅分享我们的频道。我是莹莹，去哪一起玩？我们下次见喽，拜拜。